呢，推荐一首前一动，心就痛。好，那前奏的音乐有切掉过，所以前奏只有空2拍而已。然后背面为大家示范。好，前奏空2拍，就前52个8拍。好，双手握拳往上，踏出右脚，点左脚。1、2、3、4。好，右斜前点出右脚，双手握拳，在大腿两侧。我们的肩膀呢，右肩先往上提，然后再左肩、右肩，所以5加6，左肩7加8。好，所以这边是5加6，第6拍重心踏到右脚，然后再点左脚，先提左肩，7加8，我把那个重心提到左脚，踏到左脚，好，退2、2、3、4，好，重心移到两脚中间，双手呢平行，斜线平行，好，拉你的肩，右手搭左肩，左手搭你的右腰胯，然后就是右摇左摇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对，好，前5再做一次好了，1、2、3、4、5加6， 7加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第一段，勾右脚，左斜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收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收，3、2、3、4，推右脚，左手先推掌，右手掌先朝自己，推6、7、8，所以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，出右脚菱形步，手掌心打开，5、6、7、8，这是第一段，再做一次第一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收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收，3、2、3、4，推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。第二段，左手叉腰，右手呢拳头从外面画半圆下来，1，拉到左胸前，往右顶手肘，2、3、4，右手叉腰，换左手拳头往外让，5，下来拉到右胸前，往左顶手肘，6、7、8，好，手跟脚做一次，探右脚，1，拉到左胸前，点左脚，2、3、4，好，右手叉腰，踏左脚，5，拉到右胸前，6、7、8，好，左手叉腰，右手食指出去到肩膀高度，好，踏右脚，2，点左脚，2，退左脚，3，点右脚，4，然后点看右脚，手打开，5、6、7、8，第3个8拍。肩膀往后拉，退右脚，前面点左脚，3，退左脚，2、3、4，好，点右脚，食指左斜上，5、6、7、8，往前扩胸打开，4、2、3、4，好，出右脚菱形步，双手手背朝前面送出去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我们第2段再示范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，手打开，5、6、7，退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。那中间有一个间奏呢，6个8拍，
前面先2个前5的动作，2个8拍，后面有4个8拍间奏。好，示范这个6个8拍的间奏。1、2、3、4、5加6、7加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踏右脚，左手十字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右脚点前面，拳头上下摆荡。4、2、3，第4拍退右脚1小步。4，好，左上左下。5、6、7、8，第8拍重心踏到前面的左脚，再从头接第1段，接第1段。好，6个8拍间奏完了以后，就接第1段、第2段。好，那完了以后要接前面的前52个动作结束，尾舞。好，把尾舞做一下好了。尾舞，1、2、3、4、5加6、7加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就是把你重心移到左脚，右脚点地，头往左边转，眼神看左斜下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今天的讲解到这边，感谢大家。